艺人翁倩玉不只会唱歌演戏，还会画版画，但似乎不多人知道。而她的作品也从台北移师到高雄的文化中心办展览，在周六热闹的开幕。市长陈菊特别前往参观，翁倩玉本人呢也亲自的进行导览。由高雄市文化局与亚东关系协会共同举办无限倩玉的版画世界，10月27号起在文化中心至高馆及至上馆盛大展出。市长陈菊特别前往参观，由作者翁倩玉亲自导览。过来就是红色跟绿色，哦，好，我们这个都都爱用真多真多过程，对啦，对啦，真嘿。可以说是影视歌唱全方位的女艺人翁倩玉，自25岁开始就拜日本版画名家为师，致力版画创作。30多年来有多次个人版画展，内容以花卉看日本家屋为主，要传达的是内心的沉潜喜乐。我每个月在做我的版画的时阵吼，都是希望我会通在住一款所在，欣赏时间吼，甲朋友饮茶啊，是看看册安尼，就是讲人生的真水的时间吼，我得会通在住一款所在，过是上欢喜啦。他的爸爸妈妈就住在我们高雄，所以他这一次能够把他的版画展回到台湾，然后也能够在高雄。让我们高雄277万的市民有机会来欣赏他的版画，啊，我很欢喜，啊，特别来跟翁小姐讲恭喜。日前在台北展出，受到上万人次热烈回响。这次移师到南台湾，希望透过60多幅水印木刻版画、木刻原版、素描水彩原稿以及创作过程工具的分享，为台湾版画界带来交流新启发。港东新闻吴志宇、潘志光采访报道。